好，看一下右边，已经投进去了啊，来不及了，你们只能去1993年那边取信了。来，我们先签下字。来，香台在当舞台，讲在海报中间。对 ，OK， 好，再来，再来。看一下中间设计师，好，来，请工作人员递一下话筒，是，赶紧跟现场酒后斗士的朋友们、媒体朋友们，还有你的粉丝朋友们打个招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，然后在电影《姐姐们》后面，我们饰演的叫小波。嗯，小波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物角色？小波呢，他是一个比较。从一开始呢，对家里的，因为他的家是因为被动，他觉得是自己的家要被毁灭了，所以他是从这样的一个举动，然后慢慢到看到解忧杂货店，在替人解忧之后，重拾他自己的信念，然后呢面对现实，并在最后替人解决。是一个成长的过程，一个成长的过程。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解忧杂货店是专门卖解忧的，然后你在电影当中特别会解锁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有去学过这个技术吗？没有，这个解锁技术学也没什么用。是，因为在电影当中呢，会有很多这个细节方面来体现这个人物。然后小波这个角色也是特别的丰满哈，我们可以从头看到尾，就会发现你整个人物的这个成长跟转变。所以今天晚上就要跟大家见面了，有什么想跟大家说的吗？希望大家在29号能够来到电影院支持姐姐杂货店。对，所以刚才我们也看到你投了一封信哈，到这个牛奶箱当中。我们也想问一下，2017年的王俊凯有什么样的烦恼吗？2017年的烦恼就是挺多的，挺多的。有什么最让你头疼的事情？还没长到你的妈妈，还想再长高一点。对对对。好，所以2018年还有机会，你有许愿吗？有许下愿。对，2018年还有什么事情想要做的？刚才热巴说他想蹦极，2018年你有什么事情想要完成？2018年想出一张专辑。哦，所以2018年我们一起期待一下王俊凯的全新专辑。好，好不好？谢谢。那我们一起小凯留步一下，我们再次的请上我们电影的各位主演还有导演回到我们的红毯上来，欢迎我们的导演韩杰导演，还有李热巴。董子健、李红旗、季焕博，还有齐冰月，来，欢迎各位再次回到红毯拍张合影。把那个，一开始吧。工作人员来帮忙移一下这个箱子。再看这边，好，看一下中间摄影师。